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KK Artist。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爱到爆炸的一些东西，然后都是我在2022年这一整年超常使用的，我已经忘记我到底有用过它们几次，数不清的那一种程度的物品。茫茫大海当中，我们就从彩妆开始介绍。第一个来介绍的是我最爱用的口红，是这一支 MAC 的，然后它的色号是。它是一个土橘色，然后擦起来的感觉，现在擦给大家看。我原本是完全的素唇，它擦起来是这样子的感觉。我那时候在 MAC 的柜上，然后我就跟柜姐说，希望她可以推荐一个适合我的颜色，然后是属于比较可能素颜或者是淡妆也可以擦的。然后她推荐给我之后，我整个一试成主顾，我觉得它很显气色，就我刚刚。还没擦之前跟现在一擦完，整个就感觉我精神好像变好很多，昨天睡12个小时的感觉。然后因为我的脸颊是有很多雀斑的，就我天生很容易长雀斑，我觉得它跟我雀斑一起搭配颜色也蛮自然的，不会是一个很突兀的颜色这样子，非常好用。然后下一个彩妆品呢，我已经把它的外壳整个用到。把它的那个包装都整个用没了，它是 Benefit 的软眉膏。然后因为我今年特别喜欢眉毛有毛流感，就也很流行，所以我会在画完眉毛之后，再用这个软眉膏去补足，控制整个眉毛毛发的流向。然后我现在是已经有用眉笔去填补一些本身眉毛的空隙，我来实际用给大家看，这个软眉膏真的超好用，这样清楚吗？这样好了，中段眉毛是平平的刷，然后刷到下段眉毛是往下。因为我的眉毛本身的毛量还蛮多的，所以有时候它们会长得有点猖狂，一个往右，一个往左。用这软眉膏就很好，把它们全部统一整对的感觉，让它们全部都往同一个方向走。然后最后再去刷眉头，让它有一点狂野。这边是有用过的，然后已经刷完的，然后这也是没用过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觉到，我这边真的就是大家好好的被整对起来，可是这里就是还是有点杂乱无章。然后我把这里弄回来，好，用好之后长这样，对，是不是瞬间觉得说眉毛好像有龙在那里？对，我觉得我会钟爱它的原因是因为。这一支软眉膏你刷的时候，它不会很容易结块，有一块东西在你眉毛上面，然后不小心刷出来的话也很好清掉，只要用手这样稍微弄掉，皮肤就会维持是干净的，是你上好的底妆的颜色，然后它不会让眉毛变得太过于浓密，或是有一种很不自然的颜色，就我觉得整体刷上来，它还是很融合在我原本发色的颜色，所以非常赞。好，接下来的话呢，是一款保养品，是 Kiehl's 的金盏花冻膜。这一罐呢，真的超香，它的香味是那一种可以让人很放松的香。我必须承认，我觉得它的保养的功效啊，一些什么抗毛孔、让毛孔隐形这些功效都没有比它的香味来的吸引人。每次在使用它的时候，我都觉得很放松，是放松到像做完瑜伽会有那种大休息时间，躺在瑜伽垫上，然后闭上眼睛，好好呼吸的那种感觉。它让我有这样的感觉。然后我今年真的超常用到，已经真的快用完了。那平常我会在早上洗完脸或者是晚上洗完澡的时候用，那用的时候会搭配刮痧板或者是你的手之类的一起按摩脸，然后让自己一切都很舒服这样。用下来，我觉得它让我最有感的应该是保湿的作用，就是整个敷完你可以感觉到脸上从一个比较没有光泽的感觉变成喝饱水有光泽度。对，既然我坐在床边，一定也要介绍一些床头小物。它是一支一巾做的眼罩。看起来非常的平平无奇，但它算是我睡眠当中的定心丸。就我算是对光线蛮明显的，不喜欢开夜灯睡觉，然后窗帘都要整个拉上来，不可以有任何一点点光线，连那种冷气机会显示温度的那个小小光线，我会觉得会一直注意到它们。对，所以我睡觉的时候会使用眼罩，然后我就直接盖上去躺着。
我觉得我最喜欢它的地方应该是它整体的触感很天然，就是有那种比较丝滑感的眼罩嘛，然后自己用下来都觉得好像没有很不知道怎么说，跟身体的连接好像有点远，好难形容。我在介绍什么我不知道哎，对，反正它是给我一种很天然的感觉，然后整体用上来，毛巾面接触到皮肤的部分也很柔软，对。接下来我的床头伙伴当然也有我的植物，我是今年才开始接触到植物这个东西。起头是因为我在夏季7、8月的时候负责 Mini Matters 快闪店的成立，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说店里应该要放一些植物，可能会比较，就让整个店面会比较丰富的感觉。虽然店里的环境其实没有那么适合养植物，因为光照不够，可能通风性什么的也没有那么好。对，反正这一支植物呢，是我当时在店里摆放的其中一盆。然后快点店结束之后，我就决定说要把它好好带回家养，因为那时候已经有一些叶子都斑驳了。而且我觉得养植物超级有成就感的，因为每一个长出来的叶子，它们都会越来越大。像这个最小的叶子，就是我当时没有照顾好，所以它这里有点晒伤，它是这样子的大小。然后它的弟弟已经又更接近我整个手掌的大小，然后最新的这个最大弟弟，它整个像快跟我手掌一样大，所以就代表说，就是如果你有把它照顾好的话，它就会以它的形态来告诉你说，我现在长得很好，你把我养得很好，这样子。非常的有成就感。再来到衣服的部分，今年我最常穿的衣服呢，上衣、内衣还有裤子、鞋子我都有挑出来的。上衣的话，先来，绝对是这一件白色的 U 系列素 T。当 Uniqlo 第一次跟 Christophe Lemaire 合作的时候，就有出这一款素 T。那我当时一直不懂它的好，直到我今年在觉得说，我一定要给它一次机会。我要去店面试穿，就是所有尺寸，可能 L、XL、XXL， 然后去看到底我穿哪一个最好看。那我之前一直以为我的身形是穿 L 比较适合，没想到我一穿 XL， 它整个就是非常的适合，对，所以我今年不管是春天、夏天，甚至到现在是11月，已经迈入秋冬了，我还是很常在大学 T 或者是针织外套里面再套一个 U 系列的素 T。对，说到一条显瘦好看的牛仔裤，其实衣柜里面有很多，但是你真的要非常百搭，然后很经典款，又不会随着你一直穿之后变形的牛仔裤。就是这一条的，它是 Levi's Red， LOT 505。我2022年不知道到底穿了几回耶，真的感觉穿搭照随便都可以放超多。只要是有一段时间没有看到我的亲朋好友，每当我穿上这一条裤子的时候，他们都会问我说：“琪琪，你最近是不是变瘦了？”它就是有这样子的功力。老实说，它是我在男装区的 Levi's 发现的。不过，我觉得整体穿上去合身的程度已经到不太看得出来我是在穿男装的感觉。对，然后 Levi's Red 是 Levi's 的另外一个副牌，它会有一些比较叛逆的车线处理，然后更多的装饰，还有会有他们的经典红色的标跟这个皮标，我觉得都非常的喜欢。那这一条的话，它是原色的牛仔裤。我在今年有获得一个新的牛仔知识，就是牛仔不能太常洗，因为常洗的话，刷色的部分都会被洗掉，它就不会是最原本你买的时候的那个牛仔颜色。所以这一款的话，我基本上是这个礼拜穿完之后，我会用熨斗的蒸汽把它熨一熨，然后吊在衣架上，然后下次再穿就是直接穿就好了。除非你真的是那天流很多汗，或者是碰到什么可能打翻的东西，我就会以反面拖的方式清洗，然后反面晒，这样子就可以最大限度的保留这件裤子它最原始的颜色。内衣的话，我觉得你们肯定都知道我要介绍的是什么，就是内外的内衣。又来，我之前有录过一个bra top 的实穿影片，然后我在那支影片就有说，就是极力赞赏它真的超舒服。它不管是在肩带的弹性、布料的弹性、四面八方的弹力都超级够。
穿着上它真的是完全没有感觉，像是云一样围绕在你的胸部，非常轻柔的包覆住的那样子的感受。然后我最近有变比较瘦一点点，它也不会因为我变瘦我就不能穿这个内衣。然后除了他们家的内衣，我还要买内裤。内裤的话就是比较基本的款式，其实在设计上跟一般很多无痕内裤的品牌比起来，外形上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长这样子。对，就是一个无痕内裤。然后它使用的布料跟 bra top 是一样的，所以也是超弹，也是没有什么感受的那种。我觉得我算是在23岁遇到他们嘛，然后我可能真的会穿到就是过世那一天。今年最常穿的鞋子一定要颁给这个全黑的3孔马丁，它跟最常看到的马丁的差异就在于它的边缘没有那个黄色的缝线，然后这一款的楦头比较尖一点点。传统马丁是比较偏圆形，然后整体的脚的版型会比较宽，对，所以这一条它是做的再更帅气，然后更中性一点。皮质的硬挺度其实还蛮硬的，不过脚后跟不会去刮脚，对。然后我平常在穿牛仔裤、一般的西装裤、斜纹棉的裤子，或者是短裤配长袜、洋装，我基本上都会穿到它，因为我很爱穿黑白。然后，黑色的衣服有时候一整身穿下来是有一点暗淡，然后再配一点点有光泽感的皮面，我觉得就会还蛮好，有一个材质上的差异。基本上其实我觉得它没有什么好介绍，它就是一个好穿、好看、百搭的鞋子。今年我在饰品上最大的突破是我开始戴耳扣，而且我一戴我就突然发现它好方便。我以前都是戴这种耳针式的，它要穿洞进去。先前不敢尝试耳扣的原因，应该就是怕说戴着它会很容易掉，然后如果找不到的话就会觉得很可惜，所以一直不敢开始。直到春季的时候 ，Mini Matters 有跟 Cloud by Cloud 就是一起推出一款耳扣，然后推出的过程中我也有参与设计讨论，我才发现其实耳扣不是一个很容易可以掉的东西，所以我就开始戴。那有一些比较简约的款式，我会选择叠戴，像现在这边就有叠戴一个银色跟一个金色。我觉得它可以很好显现出穿搭的个性，还有个人的风格。因为耳扣相对是一个比较不常见的耳类的饰品，所以有戴的话，那个吸引人眼球的注意程度是跟耳针式的耳环，我觉得是有差的。就是只要有戴耳扣的话，就一定会注意到，这个人在戴耳扣。对，然后另外一边就是比较有分量感的这种耳扣，像这样的耳扣，我可能就会选择只戴一个，然后让它自己就是那个主角。那它会可以戴在比较下面的地方，或者是你想要让它戴在上面也 OK， 就看位置要怎么调。今年还有一个最大的开销就是电脑，然后我买的是16寸的 MacBook Pro， 好喘，刚刚转了一圈。我一直都觉得说，好的电脑跟工具可以让你在工作的时候有一种事半功倍的感觉，而且好的电脑性能也可以让你整个执行的任务变得更顺，画 AI 档啊、剪影片之类都更舒服。然后这一台呢，买之前考虑很久，可是目前到现在使用，这样有过几个月啊，完全没有后悔过。它真的超级棒的，它的荧幕就是非常的大，键盘啊、智慧的这个触控板之类的也都很好，很方便使用。再来的话是续航力吧，因为我上一台电脑是2017年版本的 MacBook Pro， 然后我很常在剪片剪1个小时，整台电脑就没有电了。然后这一台的话是有时候我1-2天没充电，它都不会亮出那个20%以下的警告。然后我觉得这电脑壳也是我很喜欢的，它是Castify 跟一个韩国的插画家联名推出的，就是一个 Work Hard， 超可爱。然后壳本身是有一点雾面的质感，所以可以看到苹果其实比较有一点雾雾的，没有它原本那个亮亮的感觉。整体使用上我觉得也都没什么问题，对，它就可以让电脑比较不会产生刮痕。最后的最后，
一年四季365天都不会缺席的就是水壶。然后我的水壶有分冬季版本的保温瓶跟夏季这个 Intuition 出的大胖胖水壶瓶。对，然后冬季版本的话，它的品牌是老虎牌的800毫升，整体的保特瓶材质它是会让人很轻薄的，因为那时候是我爸买来登山用的。不过我觉得日常生活中使用当然也超方便，因为很轻，所以基本上只有水的重量。上面还有一个提把，就可以很轻松的拿取。然后夏季使用的话，超可爱。Intuition 的这个我其实从去年就开始用了，不过一直到今年还一直疯狂使用，所以它也是我今年的爱用品，没错。好，以上就是我在2022年的爱用品。其实我在规划这个主题的时候就想说 ，Who cares？ 谁想知道你到底喜欢用什么？可是我真的有一个冲动，就是很想跟大家说这些东西真的超好用。所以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帮我按个喜欢，或者是留言跟我说，或推荐给我你也觉得好用的小物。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拜拜。